Hello， 大家回到 Game HK， 继续用我 Leo 同大家玩呢只 Pokemon Go。咁啊，经过七日嘅时间咧，终于完成咗呢一个任务啦，就系、连续转七日嘅 Pokestop， 可以唤醒咧一千年先至苏醒七日嘅传说小精灵希拉奇啦。而家就要叫醒佢啦。咁啊，十个银菠萝，十个星星碎片，同埋五千嘅星星沙。哇，太惊人啦！我哋终于揾到基拉奇啦。呢次系呢一生人最宝贵嘅经验，应该话呢一世系唯一一次嘅经验，因为一千年苏醒一次。咁啊，我已经系一个独当一面嘅训练，佢次次都话我独当一面嘅训练员噶。佢仲要系话你已经系，但系次次都要出已经呢一个字咯，即系之前嗰啲系讲大话呃我嘅。下一次的研究决定了之后呢，会再跟我联络，保持这个心态继续去探索这个小精灵的世界。第七个呢，就是会有一只小精灵出现，会有20粒基拉奇的糖，另外呢，就是会有一件基拉奇的 T 恤去送给我们的，三个任务经验来的，嘟嘟嘟拿下去。不过可惜我已经40 level，所以有经验都冇用，但如果你哋未够40 level 嘅话咧，攞呢个任务之前咧，可以用 Lucky Egg 嘅，咁个经验值就会成两倍嘅，4500一个，咁一个就9000，咁9000乘三，9×3=18，你有18000经啊！起身啦，基拉奇！咁我而家咧就捉基拉奇，但系咧后边有几只小精灵喺度唱歌噶，风铃铃啦，音相率会喎，无啦啦走晒。我再出翻去，再揿入嚟咧，应该又会喺度嘅。嗱，我而家再揿多一次啦，冇错啦，又喺度啦。波波球嗰啲又出翻晒嚟，几正喺度成班去唱歌。哦，成班唱歌叫醒佢啊！哦。原来就是特登找他们成班出来唱歌叫醒他，爽啊！好啦，现在就将他收入我的精灵球里面。哇，好近啊，拉翻低一点先，都是未得。哎，得啦，应该都是第一下是不得的，没错，跟梦梦一样，都是要捉三次。好，最后一次啦，今次一定捉到噶啦，第三下，搞掂。等咗七日，终于搞掂你啦，传说小精灵基拉奇。咁啊，睇下佢嘅叫声啦。我以为我按它叫呢，它中间的真实之眼会打开，结果是没有的。不知道怎样才可以令到它的真实之眼打开呢，后面就是这样的。看看它先。哇， OK 的。是差一点点的，防御差三的。攻击和 HP 都爆了。即是照计可能都有92度嘅，应该可能都即系计翻嘅话，应该都有。嗱，咁样做 body 咧就系咁样嘅，好细只喺侧边漂浮。咁一只其实系好可爱嘅一只小精灵。佢最令我惊奇嘅系，叫佢出嚟嗰系真系后边有几只小精灵喺度唱歌。我开头以为咩事，收尾睇清楚，原来先睇到系唱歌叫佢起身啊！哇，呢下真系～做得挺有心的，之前夢夢啊、水滴筆那些沒有這回事，但是今次有，我覺得真的很特別，好像一班小精靈歌頌他那樣。那麼基拉奇就屬於鋼鞋和超能力系的小精靈，我就這樣這一度的招式呢，就一招就是念力，另一招就是精神強念。那如果想學新招式呢，就100粒糖加100000的星塵啊。好，条片就嚟到呢度先，鍾意俾我 like 同埋 share 俾其他朋友。有消息指呢，
可能咧就快会出第五代啊，但呢个消息系未确认嘅，所以大家听完就算啦。咁 Pokemon Go 在最新嘅资讯或者攻略对拍片咧，话俾大家听嘅。咁我哋下集再见，拜拜。